嗨，我是豆芽，欢迎来到我的零基础 PS 入门课的第23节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下橡皮擦工具的使用方法。先说第一点，视频案例演示。如何用橡皮擦工具将左图的背景去除掉，也就是如何使用橡皮擦工具快速抠图。首先，我们将这张图片拖到 PS 里面。选择橡皮擦工具。如果我们直接这样涂抹的话，看一下子就没有了。确定涂抹之前呢，我们先需要调一下画笔笔头的大小。你可以点击这里，将它调小一点。你也可以鼠标右键，然后在这里将它调小一点。现在选择的是一个柔边的画笔，我们如果将它擦拭呢，就是这样的效果。看一下，如果是硬边缘的画笔呢，擦拭出来的就是这种效果，像刀切的一样。如果我们将背景涂层解锁的话，我们擦拭的话，它就会将底部变成透明的像素。大家看一下，我新建一个图层，将它拖到下面来。Ctrl 我前景色换一个颜色吧，吸取这个黄色。Alt 加 Delete 填充，看到没有？上面的刚刚被擦掉的透明部分，现在就将下面的这个黄色部分显示出来了。好，我们回到第一步，找到历史记录面板，回到原始状态。还是将它解锁掉吧，再选择背景橡皮擦工具试一下。这种呢，就是主要用来擦除背景用的。如果主体跟背景的颜色差距比较大的话，用这个还算是比较可以的。单击，你沿着它的边缘慢慢的拖动，笔头要调到合适的大小。它就会将这个荔枝给抠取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就不行了，因为太细了。到这里呢，我们用历史记录画笔工具将它恢复一下吧。你就需要将这个背景橡皮擦工具调小一点，按键盘上的中括号键，左边的那个中括号键。然后将图像放大 ，Ctrl 加加号，沿着边缘很小心的涂抹才可以，才不会把这个梗给擦掉。这是一种抠图的方法。好了，我就不再演示了。总之就是要细心，要有耐心，才可以把它擦除的很好，很完整。来，我们再新建一个图层，观察一下有没有被抠出来。刚刚上面的这一部分，看这里抠的还算可以，但是还是有一点点不干净的地方。那么如何快速将它这个白色背景全部擦除呢？我们将这个删掉，或者直接回到上一步的操作吧。Ctrl Alt 加 Z， 一直按住 Ctrl 2的不动，然后一直按 Z 键，反复按，就可以一步一步的撤销之前的操作了。还是将它解锁，选择魔术橡皮擦工具，它的作用呢，就是可以快速的擦除掉背景相似的一大片，点这里白色，看上方的一大片白色全部被擦除了。下方的也被擦除了。我们新建一个背景图层，观察一下，看一下，是不是还算干净的呀？如果你钢笔工具用的不熟练的话，而且你要抠图的图片主体跟背景差别比较明显的话，你是可以用这个工具来抠图的。
将这里的一点白色看能不能将它擦掉。是选择魔术橡皮擦工具，点这里的白色，再缩小一点，点这里的白色，是不是也给删除掉了？或者你将这里的衣服给删除掉，帽子、衣服都给删了，一步一步的，看到没有？好，由于这款工具的使用呢比较简单，就给大家演示到这里了。如果想进一步了解的话，可以查看文字版本的，里面讲解的很详细。微信搜索公众号学设计的小豆芽就可以找到这篇文章了。还有我视频中的这些演示素材，如果需要拿来练手的话，也可以后台回复课件23，也会自动发送给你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我是豆芽，每天进步一点点，和我一起学设计吧。我们下期见。